赤壁之战后，曹操撤回北方，因为战败缘故，原本归降的割据势力和朝内敌对势力崛起，曹操必须要平定内乱，稳固根基，攘内必先安外。曹操首先去平定西凉马超、韩遂的作乱。马超的父亲马腾曾和韩遂在189年于凉州作乱，与孙权的父亲孙坚交过手。211年，曹操陆续增兵潼关对抗马超，随后亲率大军前去讨伐马超。也就在这一年里，此时的孙权也没闲着，他把治所迁往秣陵，并加固城防设施，改名为建业，就是今天南京。南京首次作为都城的开始，建业城与曹操地盘仅一江之隔，也显示出孙权抵御曹操的决心。为了加强防御，孙权在建业城修筑了濡须坞，作为抵抗曹军的前哨站。213年，待曹操平定完马超叛乱，稳定完边患后，凭借平定马韩叛乱之功，强迫傀儡皇帝加封他为魏公。与此同时，曹操重要谋臣、最忠诚于大汉的臣子强烈反对他受封魏公，真正身在曹营心在汉的荀彧被曹操迫害致死。这也意味着汉王朝更进一步失去权威。试想下，如果曹操在赤壁之战取得胜利，征服江东后统一天下指日可待，注定要篡位称帝。也正是因为赤壁之战受挫，让曹操在朝内威望大跌，外部有孙权、刘备持续威胁的存在，他不敢妄为。而此时的刘备刚刚有了属于自己的地盘，还需要扩大实力。按照诸葛亮隆中对的策略，接下来他需要益州刘璋的地盘，暂时刘备对曹操尚不能形成威胁，只有孙权在不断与曹操你争我夺。在212年到219年的时间段里，也就是汉帝国最后7年，这期间曹操三次南征孙权，孙权两次北伐曹操，而且这些战役规模在当时都是非常大的。而刘备除了定军山和关羽北伐这两仗外，对曹操的威胁几乎为零。从曹操的统一策略和战斗目标看，他一直都是先打东吴，而后屠刘备。也正是这样的缘故，刘备才能轻而易举地取得益州之地。原本益州刘璋是希望投降曹魏。濡须坞之战，回到212年，曹操加封魏公后，即赤壁之战后，再次南征孙权，且这次规模不亚于赤壁那次。此次兵发10余万进攻濡须坞，甚至还秘密调来一支海上训练的水师，对外号称40万大军讨伐孙权。这一仗不仅要完成夺取江东的战略意图，而且还要洗刷4年前赤壁之败的耻辱。30岁的孙权亲率周泰、吕蒙、甘宁、凌统、陈武、朱然等人，合计水陆兵马7万人，沿长江南岸布防。这次魏吴交锋规模根本不亚于赤壁之战，这是曹操第二次南征东吴。公元213年正月，长江重镇濡须口一片血雨腥风，吴魏两军连续激战1个多月。江东因为取得过赤壁之战胜利，已经不再畏惧曹军，而且他们更加对孙氏忠心。其中一个江西营都督叫公孙阳的年轻小将，在战场上奋勇杀敌，但不幸身受重伤，被曹军俘虏。被俘后仍对曹操宁死不屈，曹操都感叹江东有这样壮士而钦佩，然后下令将他处死。虽然吴军士气十分高昂，但是毕竟曹军以多打少，而且曹军这次任用了大批熟悉水战的良将，比如臧霸，所以这次交战初期曹军占了上风，并且攻陷了濡须坞北大营。吴军首战不利，被迫在战场上展开守势，战争很快拖到了春天。春季的江东雨水绵绵不断，曹操大营的士兵身上一股霉味，甚至被褥都长了绿毛。北方士兵很难适应南方的气候，导致曹军攻势锐减不少，曹操对此也束手无措。天空不作美，然而吴军时不时地率军袭营，有一次偷营将大本营几个将士统统给打败了，导致全营上下立时骚动。曹操亲自带头维持秩序，才将曹营混乱局面给稳定下来。通过检查，这次曹营损失不多，只战死数十个士兵，部分城防设施被破坏，然而一个袭营的敌军士兵都没抓到。曹操远道而来，持续作战对己不利，长江百里水岸吴军更熟悉地形，所以防不胜防。曹操最终获悉，这次袭击大本营的东吴士兵只有100人，率兵的是吴将甘宁。这次袭营让曹军士气大跌，将士人心惶惶，曹操担心重蹈赤壁之战的覆辙，必须要提高全军的士气，他决定亲自登上战船参与战斗。这次曹军攻打濡须坞的要塞江州，曹操亲自督战，经过2个时辰激战，曹军在抢夺江州的行动中一败涂地，曹军3000艘战船被击退，数千曹兵被俘虏，
训练已久的青州水师全军覆没，数百艘大小战船连同所载粮草被孙权缴获，三名卫将周耀、管荣、李树阵亡。江州争夺战让曹操数年组建的青州水师付诸东流。此败之后，曹操开始不再与孙权主动作战，而孙权这时候却使出激将法，命令战舰驶入曹营水域引曹军出来作战。身经百战的曹操必然不会上当受骗，但见曹操不出战，孙权便亲自乘坐战船驶入曹军水域引诱曹操出战。当曹操见到孙权前来送死，于是命曹军万箭齐发，将孙权的战船射成了刺猬。孙权的船因失重面临沉船危险，但机敏的孙权急忙命令战船掉头，当船身另一面被曹军射满箭时，船又恢复了平衡。此时孙权的船不仅没有被射沉，而且带着这数千支箭扬长而去，这就是真实的草船借箭的出处。罗贯中写《三国演义》时草船借箭这一情节移交给了诸葛亮身上，通过孙权冒着被击沉甚至活捉的危险前去曹营挑衅来看，孙权不但有父兄孙坚、孙策那样的勇气，而且实战中懂得随机应变。曹操见白送了数千支箭，他发火以至于失去了理智，他贸然下令出击，结果曹魏水军被吴军舰队杀了个大败，江水被曹军士兵鲜血染红，江上浮尸更是不计其数。曹操为了这一仗准备了大批船只，源源不断投入战场，到后面曹军缺船，连小船渔船都征掉了。曹操终于意识到这仗没法打下去了。213年4月，曹操第二次南征江东以失败告终。届时58岁的曹操不禁赞叹，要是自己的下一代也能像孙权这样优秀就好了。同时他也见证到了江东将士的勇悍，竟然可以扛住他两次大规模入侵，统一江东恐怕没那么容易了。吴军取得濡须误之战胜利，很大程度上归功于吴军战船比魏军战船要庞大和性能先进不少。为了扩大战果，同年5月，孙权亲率大军从曹操手中攻下宛城，并俘虏庐江太守朱光，且缴获人口数万人。214年，曹操再次集结10万大军亲征江东，这次还是进攻濡须误，孙权亲自作战。但这次双方尚未大战，因为曹军在遇到吴军之前就已经感染瘟疫，曹操被迫撤军，这次出征无功而返。与此同时，刘备取得了益州，荆州交给关羽把守。二分荆州，孙权之所以将荆州借给刘备，就是因为除了原有江夏外，刘备基本没有根据地，又需要联合刘备对抗曹操。如今刘备靠夺取了益州，有了落脚之地，按道理该把荆州归还给东吴，这也是刘备当初许诺的。周瑜死后，鲁肃继任东吴大都督，也继承了索要荆州的使命。如今刘备取得了益州，理当归还荆州。215年，刘备谋取益州后一年，益州局势变得不容乐观，甚至可以说是焦头烂额。前一年刘备刚刚进入成都是何等风光，他前半生到处寄人篱下，直到这一刻才有了安全感。刘备带领的荆州集团入主益州，必将触犯益州氏族集团的利益。同时由于刘备治军管束不严，甚至部下有抢夺益州库房的宝物和搜刮百姓的钱财的事情发生，很快刘备的麻烦就来了。因为入川时搜刮太狠，导致益州出现财政危机。此时孙权便派大臣诸葛瑾出使刘备，要求归还荆州，刘备却说等我拿下凉州再归还荆州。与此同时，荆州守将关羽还将孙权派来接管的官吏给赶走了。孙权得知怒道，刘备这是有借无还，却用空话敷衍来拖延时间。同时也意识到刘备不光狡猾，而且还是个无赖。上期也讲到孙刘两家有个隐藏的矛盾，就是东吴在攻打南郡时，刘备凭借刘琦的威望快速拿下平吉的荆南四郡和夏口四郡，为长沙、武陵、零陵、贵阳、荆州最重要的城池是南郡。因为长江从南郡流过，它的北面是军事重镇襄阳，沿长江顺流东下就是东吴腹地，逆涨江西上就进入益州。可以说南郡远比南四郡重要的多。周瑜之所以首先争夺南郡，目光已经瞄准了西边的益州。那么孙权为何把这么重要的地方借给了刘备呢？原因很简单，迫不得已，刘琦死后，刘备自领荆州牧屯聚在狭小的公安。三国志说公安地处江南，是周瑜让给刘备的，但刘备不满意，于是亲赴建业，提出借整个南郡。在鲁肃的极力主张下，加深孙刘联盟，把南郡借给了刘备。鲁肃作为优秀的军事家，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原因有三：一，南郡不好治理，刘备依附刘表是对荆州比较熟悉，东吴需要刘备来安抚作为过渡；二，
东吴需要刘备来抵御曹操对南郡的威胁，从而减轻孙权防御曹军的压力。三，南郡不是白借，有相应回报。刘备需要把江夏郡赠给孙权，隐藏条件是把南方四郡中的长沙、零陵、贵阳三郡割让给孙权。这也表明为什么孙权往这三个地方派出太守的原因。得到益州后，刘备居然耍赖，非要说等得了凉州再归还南三郡。孙权多次讨要不成，于是鲁肃亲自率10000人军坐镇巴丘抵御关羽，并派大将吕蒙统领20000人大军进攻荆州。吴军很快就攻陷了长沙、零陵、贵阳三郡。刘备听说孙权派人攻陷荆州三郡后，他急忙下令关羽率军进攻江东，吕蒙连忙带兵去增援鲁肃，准备抵御关羽。孙刘大战在即，此时曹操接受张鲁的投降，获取了汉中，魏军直接威胁益州。刘备害怕两面受敌，于是停战跟孙权和谈，双方在湘水会盟。刘备割让长沙、贵阳二郡给孙权，孙权归还此前吕蒙占领的零陵郡给刘备，重新划分了地盘，就此湘水之盟达成。然而让出南郡对孙权来讲既是福也是祸，没有南郡，孙权就无法进入益州，有了南郡可就要扩大抵御曹操的防线。然而孙权是非常有大局观，他深识如果这时候跟刘备开战，曹操南下征服益州易如反掌，益州有失，东吴必将自身难保。于是孙权暂时同意南郡继续归刘备所有。刘备和孙权虽然缔结联盟，驻守荆州的关羽是个狂妄自大之人，孙权为了缓和孙刘两家关系，提议跟关羽联姻，但遭遇关羽拒绝和羞辱。关羽却回应吾虎女安肯嫁犬子乎。孙权为了继续保持孙刘同盟，暂时忍耐了刘备部将关羽对他的蔑视。长期以来，孙权有两大图谋，一是彻底夺取荆州全据长江之险，二是在淮南立足，进而经略北伐。两者相较而言，前者乃是自顾之需，因为南郡直接威胁东吴的中轴线，是孙权如鲠在喉，相比后者北伐是个强大的隐患，故而一直等待机会谋取荆州。孙刘两家湘水会盟谈定，此时曹操在汉中平定张鲁，孙权开始图谋北伐。215年，孙权调集帐下所有能征善战的将士，如吕蒙、甘宁、凌统、潘璋等，且集结重兵，并对外号称100000，真实兵力为50000较为准确，进攻合肥。曹操派了一员名叫虎将镇守合肥，专门提防孙权，他就是张辽、张文远。张辽算是与关羽齐名的大将，他将在这场战役中一战成名。下期我们讲真实的合肥之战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